演的角色，竟然直接冲向了街对面的毒贩。You son of a bitch! I know it was you! 还不等毒贩有所反应，女人就编造出一名朋友，说是吃了他的白面后直接升天了。看着毒贩们瞬间变了脸色，身边陪同的律师整个人都麻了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今天竟然接了个这么要命的活。剧组导演找到小维时，只是跟他说帮眼前的女人体验一下律师的生活，可没想到两人刚一见面，结果却被女人各种嫌弃。这傲娇劲是谁能受得了？小维当即预感不妙，想要抽身，去不了导演竟比他跑得还快，没办法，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但小维却不知道，接下来才是真正的折磨。既然要带他揣摩角色，那必然就少不了警局。然而当局长黑哥出来迎接后，结果没出2分钟，他也麻了。Wade Gray, my wife loves your show. It's a pleasure. You know, my character, Margot Kane, is having an affair with a police sergeant. And his wife likes to watch. What's your wife like to watch? 想想家中的键盘，黑哥的脑瓜子瞬间变得拔凉。这玩意儿他再也不敢招惹，赶紧把佩姐招来当刀，然后自己好溜之大吉。可看着如此神经的女人，佩姐赶紧把自己的老公拽到一旁。而为了自己以后的幸福生活，小薇不得不拼命解释自己是在干什么。但他们两个人却都没发现，就在他们说话的这会儿功夫，那女人竟他喵的消失了。访客在警局内乱窜，这可是严重的违反了纪律。黑哥的脸都气黑了。而这时佩姐突然停下脚步，她竟然在审讯室里听到了女人的声音。没想到那此时的女人竟然彻底的入戏了。 Oh, please, no. Okay, fine, I'll drop the charge. No, you will not. She's not a lawyer. 老头愣是被女人的演技唬得一愣一愣的。小维见他还想再嘚嘚，赶紧把这尊大神请了出去。而此时的老头再想要躲，但却是为时已晚。警局是彻底不能再待了，说不准啥时候又捅出点幺蛾子。然而就在小维刚给他讲述完律师的心得后，他正好看见了开头时的街边毒贩。 That's a drug dealer? Like a real drug dealer? Yeah, maybe not so loud. 你这话是不说了，但他却是直接付诸了行动。 You son of a bitch! 女人是处处透露着演技，但律师为了小命，就不得不拼命解释这一切。然而下一秒，毒贩再仔细一看，他突然反应了过来，那毒贩竟他喵的是女人的粉丝，一直在追她的剧。听闻此话，女人瞬间傲娇的不得了，毒贩当即就要跟偶像合影，而小维自然也就成了打工人。How is this my life? Okay, everybody, say cheese. Cheese. Okay. One more, just for safety. 这要命的一天终于熬过去了，我估计他以后再也就不敢接这样的大活了。